拜天地。雨打芭蕉无际而边的地里，一座城，一身情，一曲相思锁一心，梦里桃花片片散落奔月明。奉日月，夜雨伴随扬州戏，一人撑伞两肩并，花瓣飘逸，许你满天深情。夜雨无声人有情，夫妻对半真心，不负雨，不负人间，亦不负情。春风绵绵拂一叶扁舟轻轻，母后真是糊涂，硬要生生拆散相爱之人。哎呀，我们快点想些办法，把姐姐和大将军救出去吧。哦，对了，我去偷母后令语的时候，听到了她和嬷嬷的谈话，好像是母后当年的旧事，我们可以从此处下手。什么事？母后年轻时也有一个相爱之人，母后为了和他在一起，不惜违抗父母之命，他们约定好一起私奔，可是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情，那个男子竟然抛弃了母后，根本没有赴约。那我们就把那个负心汉找出来，让皇后娘娘出出气，不然他把怨气撒在你们还有姐姐头上。你还挺聪明的，你快想想那个负心汉的线索。线索？哦，那个男子送给了母后一件定情信物。什么信物？是他亲手打造的金箔莲花，我偷偷看过一眼，做工十分精美，可是好像只有一半，另一半不知在何处。金箔莲花。干爹，今天我看到了这个。这是一对痴男怨女的信物。